Hello，刚锻炼回来，今天想跟大家聊聊我的工作，新媒体运营。新媒体运营这两年特别的火，是，也不是这两年，很早之前就开始火，是因为，传统媒体的一种衰落，然后新媒体的一种崛起，以至于很多传统媒体也在转新媒体，很多公司也专门开设了新媒体部门，用于做一些线上推广或者品牌推广这一些的。甚至还有的专门起了这种新媒体公司去孵化网红，或者是想挣一些流量钱，比如说大家在今日头条或者百度百家看到的一些新闻，去挣一些流量钱当一个创作者。那么我是2016年的时候进入了这个行业，当时刚好是微信公众号的红利期，我们主要是做地方公众号。那么地方公众号就是大家现在所常见的某某在线、某某潮生活、某某吃喝玩乐类似的，就是以地名为开头的这种公众号，然后熟知的涨粉套路大家都知道，投票然后砍价还有什么领红包这种，反正是诱导关注的链接，反正现在微信全部封杀了。以至于当时涨粉很简单的，当时就是我也见，就我们公司是以这种投票的方式来涨粉，粉丝精准度还算不错。然后我也见过，就是有人招了好几十个小编，就愣怂的写爽文，就是那种你看了就跟没有看一样，但是涨粉涨得很哇塞的那一种。是这样。然后现在我不知道大家还有几个人记得，在这个公众号的这个行业里有一个大咖，他叫做咪蒙。我不知道这个话说出来会不会被 B 站给我封了，反正就是咪蒙是那个时候人人都效仿的一个公众号吧，就是因为它很女权嘛，就在那个上面什么我把你当老公你却把我当子宫这种标题特别火。哎呀，咪蒙的那个文章当时一出来，我们公司我操，这个可能不行，我们公司一出来就在那各种效仿，就看它的标题。但是不得不说咪蒙很厉害的一点就是他的一个标题能筛好几轮，这是当时的公众号的时期。我也有自己的公众号，就说实话自己做自媒体的基本上什么公众号啊、今日头条啊、大鱼啊、百度百家啊、一点啊，就很多号自己都有。前两年还会写一写，这两年已经不怎么写了，因为我觉得我们拿一个例子来说，就是这几天的贵阳的那个司机，很多人都会，就是很多自媒体给他标注的是不一之怒，就其实这个不一之怒它是一种褒义词。这个人是不一，他也很怒，但是不一之怒的这个就是这个词的来源其实是在形容一个人很牛逼，不是说就是你是一介不一你生气了就叫不一之怒，这个只能叫勇夫之怒。但是很多公众号就会无良的去吹捧一些事情，或者是无良的去踩踏一些事情，以至于我现在可能不怎么看公众号的文章，因为我觉得没有什么营养，因为已经这么多年了，大家还是老套路。然后就是公众号的时期过了之后就到了哪，就到了自媒体。所谓的自媒体，其实新媒体的另一种称呼也叫自媒体，为什么呢？就是人人为媒体，每个人都可以成为媒体的传播者。那么自媒体的时代，我们主要是今日头条、百度百家、大鱼，就是 UC 旗下的大鱼，还有一点资讯，然后企鹅号，腾讯旗下企鹅号。那么当时是在2017年年底、2018年年初的时候，我记得当时那个流量是一个非常高的时间。我曾经做过20分钟出了一篇20万的电影解说的报文，然后也在自媒体的这段黄金期里挣了一点点小钱，就是我们熟知的流量钱。比如说你点击了它，你点击了这篇文章，那么还就会给我给相对应的这个流量钱，比如说一个点10000阅读单价是多少。当时账号因为是原创账号，收益还蛮可观的，就比如说刚刚所说的20分钟20万的曝光，那么大概就有1000多块钱。那么到后来也就是像趣头条这些平台当时兴起的时候就是搬运，那么在搬运的过程中就是会做一些去虫，就这个是行业秘密，我不知道能不能说，可能会让有一些现在还在挣流量钱的公司打我吧，就是会做一些简单的去虫，比如说翻转，然后画中画、模糊、切图这种类型，然后反正就是乱七八糟的，就是把去虫去了。
然后这是视频，然后也可以是文章，其实文章的收益也是蛮不错的。然后比如说我有很多篇文章都是千万级曝光，像这种千万级的曝光的话，基本上我一篇就能挣到五六千块钱，因为是原创账号，五六千块钱千万曝光甚至比这个更高，这只是一个保守的数字。在这段时间里是挣了一点点小钱，然后也开了自己的工作室。但是我们都要清楚的一点是，流量钱它永远不长久，就是内容分两代，一代是妈妈式内容，一代是爸爸式内容。妈妈式内容看多了的人，平台会自动的向内容的 2.0 3.0 版本去进阶。这个时候你当时所谓的我们看到的一些爽文，比如说震惊快转这种文章，基本上现在已经不在了，因为大家对于内容的要求也就更高了。对于内容要求更高的时候，其实对于我们这些自媒体作者来说，其实会增加我们的这个成本。所以后来工作室就不是不做，然后也还在做。然后在这段时间，在自媒体的这段黄金时间里，我也成为了百家号的签约作者，然后自己也有百家号，但是现在也已经不更新了，因为比较忙。其实也不知道忙什么，就是瞎忙，其实感觉时间其实蛮多的。然后就到过渡到了现在的这个短视频时代。那么在这个短视频的时代里，我一直都很想拍自己的 vlog。 其实在去年呢三四月份的时候，我就写了自己的第一篇 vlog 的那个文稿，但是我写出来之后自己没有录，因为我觉得我害怕熟人看见。为什么我现在开始录？因为我觉得我做了自媒体这么长时间，而且我的每个账号上都有不少的粉丝，但是我没有形成个人的 IP。 所以这个时候包括这一期 vlog， 其实我今天一点都不想拍，但是我就觉得哪怕没有人看，我还是要拍一拍。就是所以我想告诉大家，如果你有想做的事情你就去做。然后包括在我做短视频的这段时间里，我真的是孵化了不少网红。具体是谁我不能透露，但是基本上百万级的也有，然后十几万的到几万粉丝的都有。那么从他们刚开始的定位，然后以及栏目的策划，以及内容的撰写，以及呈现形式，以及他们的那个后期包装啊，这些我都是一手有所有操控的。大家可能会觉得我在运营里面虽然不成功，但是小有成就，也不能说小有成就，就是运营的某个领域我都熟，但是其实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好，真的。就是因为现在对于我来说，我的运营的工资就是我要比市面上，因为我在西安的这个市场上，我的工资是高于其他运营的。但是很少有专业的公司，就是专业需要你这个运营的公司去让你做这件事情，能理解我说什么？就是西安这边短视频包括自媒体的发展并没有很好，甚至很多还都停留在我上次说的那个红利期。就比如说自媒体这个红利期，很多人找我说你能给我们写文章吗，就是按篇数算然后给你提成。其实这种工作会把人做废掉，你从那家公司出来之后，你除了洗稿什么都不会。你当然可以说自己是个小编，但是说真的，你除了洗稿你什么都不会的话，对于很多真正要求内容创作的公司来说，你毫无优势，甚至你根本不在他们的考虑范围之内。因为一个需要你真正去输出内容的一个平台，一家公司，它需要的是你的观点，你的立场，你的看法，你个人的中心思想，在这篇文章里去形成一个千万级以及百万级或者十万加的一个曝光。但是你什么都没有，你只会洗稿，你只会食人牙慧的话，一点用都没有。所以其实运营这个行业在西安来说并没有很好。所以我觉得我既然孵化了那么多人，我不如孵化自己。那么看我之前视频的朋友可能也这个视频可能真是没几个人看，就是看我之前视频的朋友可能会发现我做了几期科技测评还不错，但是只能说是我当时那个小心十五第一标题起得好，毕竟之前是千万级曝光的人吧，小小嘚瑟一下。第二就是小心事物刚出来刚好蹭到了一个热点，瞎猫撞到死耗子，这点来说看来我的网感也还是不错的。那么就被很多人喷成这个，就被很多人喷嘛。这个时候我就在想，我说你们在喷我的时候有没有想过我的人设就是这样的，是不是？你们在喷我觉得我不会测评，但是有可能我就是想让你骂，反正我有粉丝就行了，有可能我的人设就是这样的，对不对？当然
做小心15是因为我没有提前做好功课啊之类的，但是这都不好用嘛。哎，我感觉这个视频又得被骂，就真的不是很好用啊，真的呀，对不起，言归正传啊。然后以至于我现在其实我并没有想过自己要走一个什么样的定位，我觉得 vlog 嘛，主要就是分享一下自己的身边的人和事就 OK 了。那么我这一期视频呢，主要就是给大家分享一下我的工作以及我的一些工作中的个人经历，比如说百度百家的签约作者，然后20分钟20万的曝光，然后挣了一点点钱，然后千万级流量的曝光，然后各大自媒体平台上都会有我的标题的出现，可能你们现在看今日头条什么都有，就有我写的文章，然后包括也运营了几个百万级的网红，然后是自己一手策划出来的，也很 OK。 就是但是其实你要是问我自己有什么成就的话，就是对于我个人而言我觉得毫无成就，因为我现在的公司也没有很满意。就为什么不跳槽这个事情，我想下期再说。